Hello， 大家好。那我们 Go Face 2024呢，算是正式登场了。那也是我们的耐克洛之马呢，首度登场在这个 Pokemon Go 啊。那当然登场之后呢，我们就要给它刷好、刷满，给它刷爆，对不对？所以今天的影片呢，就是我在 Go Face 第一天哦，狂刷猛刷这个耐克洛之马的全记录。那我们看到第一场呢，我很幸运的就中到了这个异色的这个耐克洛之马。尤其哦，这次的这个 Go Face， 因为大家要完成这个全球大挑战哦，抓这些救急异兽的时候，都会使用到这个救急球哦，算是非常好捕抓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场哦。第二场的这个耐克洛之马呢，这个数值就没有那么好，但看有没有机会有贝卡哇。这次的话是没有机会的。那这次的话，如果说要捕捉这个 IV 100的耐克洛之马呢，有两个这个 IV 要注意一下，在普通的团体战呢是2104，那如果说是有天气加成的这个团体战是2630哦。那我这次打的时候呢，大部分都是在这个普通团体战，所以就要注意数值是2104就够了。那我这次主要刷的地点呢，只有在板桥还有大安森林公园，然后最后的时候我来到了北侧。好，这边的话我刷到了一只贝卡的耐克洛之马咯，个人觉得这个贝卡的耐克洛之马呢是非常的帅气哦。第六场的话呢，这个是2064， IV 的话其实就不是那么好咯。好，那我们来看一下 IV 的话，这个大概是80几左右的一个 IV 哦。第七场的这个耐克洛之马呢是2061，这个也不是那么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啊，也是没有贝卡。第八场啦，那我们来看一下第八场的这个是2068，就是应该也是80几的 IV 啦，有没有机会有贝卡呢？没有。好，第九场啦，第九场的耐克洛之马呢是2042。那我个人觉得，就今天如果在台北市有往外面跑的这个朋友呢，其实都辛苦了，因为今天的这个台北市可以说是巨无爆炸热，哇，真的是，大家要记得出去刷这个团体战的话，那个水呢要记得多补充一下，要避免中暑。好，已经来到第十一场了，第十一场的话是2058，那这个就也不是那么好了。好，那有没有机会有贝卡呢？啊，是没有机会。那贝卡的话，其实除了有纪念价值以外呢，多打几张贝卡，其实未来的话呢，可以跟朋友来做个交换，或许你就有机会换到这个 IV 100又有贝卡的这个耐克洛之马，对不对？尤其这次的这个救急异兽呢，算是首度公开，没有现场的话也有这个贝卡的功能，所以我个人觉得如果有机会的话呢，应该要给他多抓几只。好，来到第十四场啦，那是2072，到现在呢其实都没有非常非常的好啊，其实我也是有点蛮气的，尤其是我的异色呢已经刷到第十五场了，只有中一只，其实算几率没有很高啦。以前的话感觉如果是认真刷的话，应该十几场应该就会有再有一只哦，所以现在16场，以前的欧气感觉应该要至少有两只，对不对？而且高 IV 的话机应该还是还没有出现哦。17场啦，那17场的话是2078，那这个 IV 呢其实也没有很好，那也是没有贝卡的。那我们来看一下第18场，18场的 IV 呢是2095，2095的话其实就还算还不错，因为其实满百的话是2104，对不对？2095有没有？这支的话应该就是 IV96 没有问题哦，多拍两张照来给他做个纪念哦。这次的话呢其实就还算堪用了哦。第19场的话是2025，那第20场的话呢是2031，哇，怎么越抓越低啊，这快要哭啦。这个大概就是中午11点接近12点的这个大安森林公园哦。那大家呢感觉应该都是躲在这个阴影底下。那我这次会来大安森林公园主要的原因呢，也是因为我希望在 Go Face 的时候可以多抓一些异色宝可梦哦。哇，那可以看到其实有耐克洛之马团体战的时候其实还是蛮多人在刷的哦。那可以看到一些志同道合的一些朋友一起刷也是非常的开心哦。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在大安森林公园呢其实人还是非常的多，虽然说天气真的是蛮热的啦，我也是蛮敬佩各位的哦。好啊，第23场的话是2046，哇，这个的 IV 快哭了，天气那么热，对不对？然后又刷到20几场，然后只有一只设围，然后 IV 都不是那么的好。好，那这边给大家看一下，因为这个是看到有一个保友呢，有两个保友，我是披着皮卡丘的这个围巾，我个人觉得非常的可爱。不知道看到这边你觉得如何呢？觉得不错的话，可以动动手指订阅起来。另外的话呢，就是我的频道现在有新增会员集聚，赶紧加入会员，支持我创作更多攻略相关内容哦。第26场啦，第26场又再度中到这个异色啦。
那这个 IV 的话，这个 CP 值是2076的话，应该也没有到非常的好了。我们来看一下哦，但是这只有贝卡，哇塞，有异色又有贝卡，算是半毕业啦。那这边得给大家看一下哦，在大安森林公园大概是下午两点，气温呢是33度，哇！如果有在外面在这边刷团体战的同学们呢，大家都辛苦了哦，大家都辛苦了。好，那这只的话呢是2037，那 IV 的话应该就也不尽理想了。那29场的话呢是2045。那逐渐呢天就开始这个阴天起来了，然后后来就开始下雨，所以其实后来刷的场次就没有办法再刷那么的顺畅。不过雷阵雨其实算还是蛮大的，这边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我在大安森林公园的时候算是有一度呢是被困在这个凉亭里面，那只能抓这个宝可梦，尤其是抓到异色的宝宝暴龙哦。那第31场呢是2051哦，那2051的话呢就也不是那么好了。那在解官方的限时任务的时候呢，获得到一只 IV100 的沙林仙人掌哦，算是还不错哦，还不错。第32场的话呢是2031哦。其实雨没有下很久哦，下不久之后呢天就放晴了哦。那其实放晴之后的这个台北101呢还真的是蛮漂亮的哦。第33场的话呢是2057哦，那2057其实就也不是那么好了，然后也没有被卡。好，那这边的话又不小心抓到一只 IV100 的小剑雀了哦，给大家看在答案区的时候抓到的，哇，其实有2只 IV100 的，但是我其实最想要 IV100 的呢是奈克洛兹嘛。那不知道你们目前在这一次的这个 GoFace 的话，你们刷了几场这个奈克洛兹嘛，还是说你们今天其实主要都是各种救急异兽都在刷呢，都欢迎在底下留言哦，可以一起交流交流哦。好啦，那这只奈克洛兹马呢也没有那么好，所以我后来就转战这个营地了，我转战到了北车哦，为了加速这个团体战的这个效率，所以我转战到了北车。那北车果然还是北车哦，还是都是满满的人哦，人真的是也是爆炸多。好，那第37场呢是2087，算是应该有到 IV90 以上，来看一下这只的话应该是 IV93 或者91以上。那北车的话人真的是蛮多的哦，整个广场啊跟里面外面其实都是蛮多保有在刷这个团体战的。第38场啦、是2056，那这个 IV 应该也不是那么好哦，所以哎有点可惜啊。第39场已经逼近40场了，2078，哇，看到这个数字在往上跳代表什么意思呢？就是钱一直在喷走啊哦。第40场是2035，那2035的话其实也没那么好哦，但是呢这只有贝卡，所以还算还 OK 啦，就是有一点抚慰到这个寂寞的心灵。好，第41场是2056的话呢就也不是那么好，但是这只呢也是有贝卡的、哦、所以有贝卡的话其实就还 OK 了。好，第42场是2086，哎呀可惜啊。2086的话呢应该是 IV 应该也是有93或是90级以上哦。所以我在这个 GoFace 的第一天刷这个奈克洛兹马呢大概刷了42场哦，然后最高的话呢是刷到这只 IV96 的这个奈克洛兹马，那其他的这个奈克洛兹马呢大概就是93，然后这只应该91吧，那其他应该都是不太堪用，非常的难过。那如果有贝卡的话呢大概有9只，那这只的话给大家看其实最高 IV 的话呢大概是91吧，那其他的话其实就是也没有那么好。那异色的话呢这次有刷到了2只，那我最满意的话就是这只哦，因为这只的话是有异色又有贝卡的，是非常非常的帅气。好啦，那以上呢大概就是今天的影片跟大家做个分享哦。那不知道说你们在这一次的这个 GoFace 的第一天你们的心得收获如何呢，以及你们在刷奈克洛兹马刷的这个收获如何呢，都欢迎在底下留言呢，我们可以一起交流交流讨论讨论哦。那谢谢你看到这边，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呢，一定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哦。那我们就下集再见咯，大家拜拜。